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咱们民间故事接着讲。如果你喜欢听我讲的故事，可以长按点赞支持一下。徐君虎坦然地说道，孙左奇、傅泽明这伙人何以如此的肆无忌惮，愿意杀人放火行凶抢劫呢？官员的公署何以成了一个可以独立于司法之外，偏不管的独立王国呢？检查起来，他们上有靠山，下有爪牙，而我们本地人又唯唯诺诺，如同一盘散沙。此次惨案，孙左奇、傅德明罪证确者无可抵赖，当我们不能众志成城，一致向民众告举，他们滑坡也是极有可能的。至于我已经决定破釜沉舟，绝不姑息养奸，但没有你们的公开表态，恐怕搬不动孙左奇这座大山了。这番话在意在理智的有生命，在作者推脱不得。众宾客压惊了片刻，只见罗之前或者站起身来，也向着徐君虎高举酒杯，朗声道：这孙左奇、傅德明就是老虎屁股，我们今天也摸定了。徐县长你放心，我们同你站在一起，不扳倒孙左奇以后，就不在邵阳地面上混了。现在我就亲自起草在座的人人具名，向省政府告他龟儿子孙卓奇、傅德明。说完，罗之前仰头一饮而尽，把酒杯喷得落桌一宿一晚，大声说道：拿纸笔来。徐君火见状，知道自己的目的已达，便起身告辞。5月14日，长沙各大报在发表邵阳各界声援永和金号惨案委员会通电的同时，又刊登出了一摞之前领衔的邵阳地区32名起诉名流就永和金靠案联名上书省政府，要求严惩主犯孙泽奇、傅德明的消息，引起了当局的瞩目。傅德明被逮捕以后，孙泽奇表面镇静，实则是惶恐万端，寝食不安。当邵阳及湖南省的舆论都将声讨的锋芒对准了孙左奇及第6区专员公署的时候，他已经预感到事情的不妙，但不甘心认输，而且负隅顽抗，企图蒙混过关。第一，孙左奇以确保司法独立，不受外界干扰的名义，命令专属的特务加强邵阳与外地的邮电通讯检查，并禁止邵阳市报纸揭露案情，实行新闻封锁。第二，孙左奇看到邵阳省立第6中学亲自传讯过去曾被专属定为而登报自首的学生，要他们供认永和金号爱惜共产党，所谓试图混淆视听。第三，孙左奇秘书孙中瑞以特派驻上京中会诉讼组的名义，制造恐怖气氛，向刚成立的邵阳各界声援惨案委员会的成员秘密的寄恐吓信。4月，事不关己何太牢，龙氏肢体真英豪，忠言不听防后悔，手枪炸弹吐槽。尤为无耻的是，孙左奇还派出了便衣特务上门行凶，以遏制正义之声。机关算尽太聪明，反误了亲性命。孙卓奇的造型女尸，每一件每一桩都被群众记录了下来，被新闻记者采访了去。那些日子，长沙报纸几乎天天都有关于孙左奇及其专员公署干涉办案的丑闻曝光。如5月16日的中央日报刊登了署名我们的记者于13日发自邵阳的消息。惨案发生后的第2天，邵氏某药房有人向店主说，你不能对任何人说安眠药片是从你这买的，否则你要破开不成，生命也活不下去。现在药价每粒若干，买了多少粒都有了证据，但未知公布时期。买者确实是傅德明惨案发生的第2天，律师廖其受理此案，有人持枪到了他家，找寻各个房间声言找姓唐的朋友，廖律师信未在家。当时廖家赶忙派人主要误会廖即向县府请求保护，徐县长当即派手枪派到廖家防卫，以免灾难惨祸。地方法院看守所呈交专员公署会计毛所交来法币20万元，主谓铐上全体监犯，并说明此为该署在押至傅德明所背诵，院方以此相铐场费与监狱规则不合，即将原款如数据函送还专署。孙专员日前曾据文保释，傅德明尚有自由本署秘书傅德明保证随传随到的字样。复犯在于曾一度绝食，傅德明有孙左奇坐后台，当然腰板挺硬，每次提审的时候总是一口咬定永和金号案系共产党的地下组织干的，他则是由于术间太卖力而遭陷害报复。同时，傅德明还在邵阳的民报贴报上连登启事员，本人从事铲除奸匪工作，虽为奸匪所积怨永和金店惨案，使其暗算成果，现自负法院请求侦查，同时设法破案为被害人泄恨，是与奸匪奋斗。到底傅德明的启事显然也是与孙左奇传统好了的。孙左奇还在意外指使手下不断为傅德明通风报信，
5月12日，王雪飞借专属送饭吃鸡，在饭盒中为傅德明传送了一张纸条，大意有如下的内容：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咱们民间故事接着讲。如果你喜欢听我讲的故事，可以长按点赞支持一下。古代奇案之白老鼠。相传在清朝的时候，山东的藤县义县和江苏铜山县搭建的那个地方啊，出了一桩没头案。现场的是这样的一个打草的小青年，两只手紧紧拽着打草的山杆，跪在地上，他的头叫山刀砍掉了，滚落在2步开外的草地上，尸身却周正王的跪着呢。你不倒，书中代言这个山刀是什么东西啊？山那就是割胡草用的大镰刀，锋利，然后头非常的大啊，头大锋利，干儿呢又比较长，也就是那种大镰刀啊。低保认出死的是他庄上李老汉的儿子，就赶紧跑回村儿告诉了李老汉，接着又到宜县的县衙报了案。宜县的县代爷爷觉得这个地方属于宜县藤县和铜山3个县交界的地方，就立即写了文书，邀请铜山和藤县的县太爷，让他们在同一天赶到出事的地点，共同来验尸。3位县代人按照事先约定的时间，带着仵作赶到了现场，眼看了一番，都认为这死尸不倒，冤情一定很大呀，就联名分别承包山东、江苏、福太阳门。经赴台衙门指示，3个县都在各自管辖的区域仔细的调查，一定要把这个凶杀案弄得水落石出。3个县的县太爷查问了所有打胡草的农户，也没问出什么丝毫的线索。传问主人李老汉，李老汉是个老实巴交的憨厚农民，只会处理干活，他儿子压根儿也没跟人打过架，闹过乱子呀，祖祖辈辈都没什么仇人。那么是谁杀了他儿子呢？3个县联合起来细查暗访了1个多月，也没搞出一丁点儿名堂，还是就是现场见到的那一个山头、一根儿干和一具没头的尸体。这个案子就像一个没把的葫芦，怎么才能理出个头绪来呢？哎呦，大家都是愁眉不展。咱们再说这个藤县县太爷的夫人，这个人可不得了，念过4书5经，还看过诸子百家的书，有一肚子的好学问。人家都说呀，这位夫人是上知天文下晓地理的大能人，出个毛换个色，分析个事儿总是高出别人一头。听说他私下里帮助这个县太老爷断过好多难断的案子，这些年横县的现代人官运亨通，也多半依靠这位夫人出了这个没头案的。城县的县令，哎呦是吃不香睡不安，愁得难受。这一天他在那个里面正来回挪步呢，猛然想起来，我太太是个断案的高手啊，何不找他出主意呢？于是他就找到夫人，一五一十的把这个案子说了个仔细，要夫人呢帮着他琢磨琢磨，拿出个好芝麻来。其实这位官太太对这个案子也早有耳闻，眼下又听太老爷这么一说，心里就更有数了。当天他就让谢太老爷带着他到出事的地点，仔细勘察一番。这位太太无意间发现，原来尸体跪着的地方有个小洞口，这个洞口有山丹捅过的印。他就想啊，这个小伙子为什么要捅这个小洞呢？这里边一定有文章。他暗自琢磨了好大一阵子，才开口没心能源。老爷，您注意过这个山干捅过的小洞吗？没有啊，没发现。我觉得这个小伙子可能是自己误杀了自己，并不是他杀。这位县太爷夫人似乎很有把握，慢慢悠悠的虚说着，那怎么见的呢？那快说说看。县令追问的太太说，别急嘛，咱们先从这个小洞往下挖，要是能发现个什么东西呢，就能证明我想的对头，那时我再说给你听，也不晚安。现在也听了这番话，立刻叫衙役们顺着洞口往下挖。我真等挖到2尺多深的时候，冷不丁的从洞里窜出一只小白鼠，可众人还是弄不明白啊，难道这只小白鼠它能杀人吗？太太见大伙诧异的样子，就说，这个小伙子看见这只小白老鼠钻到了洞里，他肯定觉得怪稀罕的，年轻人好奇心重啊，他就跑过来跪在地上，用这个山杆使劲往下捅。兴许是当时他用力过猛，这个山头又沉重又锋利，结果他一用力就把这个山头震落了下来，正好滑落在小伙子的脖颈上，砍下了头，丢了命。又因为他双手举着山杆，双膝跪在地上，有了这么一个支撑，这时身材没有倒下。老爷您说是不是啊？现在也听的是打心眼儿里佩服啊，可这只是个推测，有谁来证明这个小伙子用山楂捅过这个白鼠洞呢？太太见大老爷还在对这件事情心存疑虑，接着说，这虎牙荒滩呢，打虎草的不会只是一个人，我看呢，你就找那些常跟他一块儿打草的人问一问，
兴许能证实这个小伙子被砍掉头的原因。县令就按照太太的意见，把平时和他一块打胡草的人全传了过来，一个一个的凶闷，要他们不要害怕，不要有顾虑，照实回话，要是不说，等查明白谁知情，那可要从重处罚了。现在也这么一开导，还真管用。在提问到一个中年农民的时候，这个中年农民说，回到老爷那天，我和他一块儿到湖边的荒滩上打草，太阳偏西的时候啊，俺俩就把打下的草堆好，就扛起山回家，结果半路上了，碰到一只白老鼠从他脚下窜过去了，他就跟在后边追呀，我当时累得要命，哪有闲工夫跟他去追来老鼠啊，我就先回家了。当时我走出了老远，我回头看他正蹲在那儿看什么，谁知道第二天就听说他叫人杀了，这到底是谁伤害的，那我可不知道啊。那你为什么早先不禀报这些事啊？县令追问他，这可是人命关天的事儿，俺怕入千里，谁还敢提啊？中年农民老实巴交的回答。县令听了点了点头，把传来的农民全都打发回了家。彭县的县太爷在夫人的协助下，终于弄清了这枚投案的事情，认为可以结案了，便回同一县铜山县的县令，把案情的来龙去脉分别呈报给了山东江苏府的府台衙门，了结了这桩公案。彭县的县令破了这个案子，立了大功。后来经过山东江苏府台衙门的预定，把义县铜山县靠藤县的底盘共划出3个社会藤县管辖，这就是老百姓都知道的藤县的南三社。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咱们民间故事接着讲。如果你喜欢听我讲的故事，可以长按点赞支持一下。这帮盗灵盗宝的兵匪悄然无声地返回了住所，将写出的所有珍宝都连在了一起，封闭起来，派兵严加把守，任何人不准走近观看。做完这些善后之举，精疲力尽的兵匪们倒头大睡，做他们的发财梦去了。可是随从兵张其后却怎么也睡不着，因为他老想着把梦境变成现实。一日黑夜将近，正是邻居警戒松懈的时候，张杰后一个人伪装无事，揣了根手电筒，悄悄地溜出住所，神不知鬼不觉地钻进了慈禧地宫。他借助微弱的手电，光照着遍地狼藉的金券，在碎棺木与破衣物间寻找这场狼吞虎咽之后的参加盛宴，拾得了几粒珍珠。他怀着极度恐惧的心情，看了一眼躺在棺材上的慈禧的尸体，阴风吹过，那披散的长发抖动了起来，哭泣的手指上长着3寸长的指甲，鬼爪子一样搭在赤条条的身上，丑恶的脸上，一双眼睛似睁似闭，指望着眼前这个孤单的盗墓者。在悠悠阴冷空空死去的地宫里，这是多么可怕的场面！张杰后只觉得头发炸起，浑身爆出了一层鸡皮疙瘩，腿肚子也好像转到了钱里。尽管此时有了重大猎物，发现龙袍上有不少没拽干净的珍珠，他也顾不得细细筛选了，慌慌张张的捋了一把塞入怀中，起身就往外跑。越跑越觉得后面有什么东西在追他，吓得3魂掉了2魂，差点没吓疯了。直到钻出地宫，他一屁股坐到地上，长长的出了一口气，一颗几乎要蹦出嗓子眼儿的心这才落下来。他急匆匆的溜回驻地，装傻充愣的过了几天，在部队开往热河的半路上，携带着脏得严严实实的几颗珍珠开小车跑了。可他万万没有想到，青岛岛码头上有手铐在等着他。另一股匪兵直奔圣水峪的玉林后，在琉璃罩陛下填放炸药，炸开了进入玉林地宫的入口，随后又接连撞开了一道道石门，闯进了玉林地宫。乾隆皇帝的棺椁十分坚实，匪兵们撬不开，就用刺刀凿了个大洞，像狗一样钻进洞内爬去水道里。2位皇后和3位皇贵妃的棺材全被撬开了，其中1具女尸几乎生存，衣帽鞋袜上网跑，其余的几具尸体已成骷髅。匪兵们洗劫了每个棺内的奇珍异宝，有3具尸骨却被抛在了地宫内肮脏的污泥中。孙殿英的这2股盗灵人马完成任务以后，于7月11日离开了东陵，开往热河。而身为护林大臣的玉鹏，既不敢去报告住在天津日苏界张园的清训帝溥仪，也不敢再驻留东陵，悄悄地逃回了北平老家，闭门不出。孙殿英东陵盗宝之正是国民革命军北伐胜利之时。1928年的7月3日，蒋介石和英钦等南京国民政府的军政要员抵达北平。7月6日告诫孙中山总理，7月7日在天安门举行庆祝北伐胜利、欢迎革命同志大会，整个北平沉浸在欢庆胜利之中。
对于相距近100余公里的东陵被盗之事毫无所闻。盗陵要犯谭文江也于此时来到了北平，名为敬业第6军团总指挥徐源泉，实为探听风声，一见风平浪静，便立即返回东陵，继续盗掘，直至7月11日把营北去不久。孙殿英为了嚣张，又派谭文江前来北平谈案中委托琉璃厂曾古斋古玩店的老板黄百川，待他将盗据的珍宝出手。不料此事被北平警备司令部侦缉，先后将黄腾2人逮捕，无独有偶。8月4日，青岛警察厅的侦探队也在从天津开往青岛的陈平蛮客轮上激活了孙立英部的2个逃兵，一个叫张启厚，另一个叫张殿元，是部队的活副。这2个人是因为行迹可疑而被搜查的，从他们的行李中搜出了国民革命军第12军的番号及36粒珍珠等财物。青岛警察厅就此严厉审问，最后他们承认这些珍珠的来源是慈禧太后的陵墓。至此，孙殿英东陵盗保安才开始败露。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咱们民间故事接着讲。如果你喜欢听我讲的故事，可以长按点赞支持一下。1939年的12月21日，离圣诞节没有几天了，丁某村给郑平如挂电话，邀他同去上海西城的一位朋友家吃午饭。郑平如接到电话以后，立即与陈宝华等人商量，他以购买皮大衣为由，将丁默村幼稚园登陆与静安4路交叉路口的西伯利亚皮货店，由中统特工人员预先埋伏在周围，寻机将丁默村基地伤病以后，打扮得花枝招展的郑平如来到了76号特工总部丁默村的办公室。丁先生，圣诞节快到了，你给我什么样的礼物啊？郑平如一面说着，一面频频向丁默村递送的媚眼儿。郑小姐要什么？丁某岂敢违命啊！丁默村不失时机，一把将郑平如搂到了怀里，问所需不多，一件皮大衣行吃过饭就买。丁默村满口应承，那双手当然也不会闲着，在呼吸有人家的这餐中午饭，一直吃到了下午3点多钟。2人离开丁默村的朋友家以后，坐上了丁默村的房贷小汽车，到虹口滨河村关照司机。从浦西到虹口，正好要经过静安4路。当汽车驶至静安4路葛登路口西伯利亚皮货店的时候，郑平如突然喊道：停车停车！丁默村刚要开口，郑平如说：西伯利亚皮货店是最大的皮货店，我们到这里去买吧。丁默村暗想，这里不是预先约定的地点，买件大衣也不会很长时间，不可能发生什么危险。于是他便吩咐司机停车。西伯利亚皮货店左右各有一道门，中间是一个橱窗。丁默村的汽车正好停在东店门口的前边。下车前，丁默村让司机把车停到了马路对面靠边的地方，就搂着郑平如进了皮货店。郑譬如在柜台前挑选皮衣，丁默村一边掏香烟，一边随意打量起了殿堂的内外来。突然，丁默村像被猛泼了一盆冷水似的清醒了过来。在东门边的两边，2个穿着锦长袍的汉子插着腿抱着胳膊站在那儿，另有几个形迹可疑的人更由西边的门进入殿堂，眼睛正在搜索寻找目标。凭着多年的特工经验，丁默村看出这东殿门口2个抱着胳膊的汉子腋下藏着手枪，他全身一阵紧缩，立即行动了起来。他突然一转身，从口袋里掏出了一叠钞票，往柜台上一扔，将郑平如往前一推，说了声你自己挑吧，疾步从西门窜了出去，飞也似的穿过了静安4路。从西门进来的几个中统特工人员从丁默村没有照顾灭，他们不认识，更没有料到殿堂里突然会有人冲出去。他们刚意识到这可能就是丁默村的时候，就在这一愣神的功夫，丁某村已经过了马路，到了汽车旁。等到枪声响起的时候，车门已经关上了，子弹全部打在了车门上，车身也中了10几发子弹。但丁默村的汽车是防弹车，转眼之间汽车已经消失在中统特工的视线之外。中统精心布置的暗杀丁默村的计划失败了，丁默村侥幸捡到了一条命。当晚，日本方面、汪伪特工总部以及周福海等人都知道了丁默村险遭暗杀一事。丁默村毕竟是老牌儿的特务投资，他知道了郑庭如的真实身份以后不动声色。他认为郑庭如和他的指使人不会就此罢休还。丁先生，您没事儿吧？昨天真把我吓坏了，我真后悔不该叫你陪我去买大衣，万一出点岔子，叫我怎么对得起你啊？你不会怪我吧？老奸巨猾的丁默村装的若无其事，将计就计的回答说：这种事对我来说是家常便饭，是随时都可能发生的。
不要紧的啊，我正为你受到惊吓感到不安呢。丁先生，谢谢你，你自己遭到危险还关心我，你真好。还有郑小姐这样的美人陪伴我，什么危险，丁某人都不在话下。不知郑小姐现在怎样了？我吗？电话里郑平如有意的吞吞吐吐，欲言又止。有话请说吗？郑小姐不必客气。丁默村的声音让人感到他丝毫没有对郑平如起疑心。郑平如不敢信以为真，便试探地说，现在你是不能出来的了，我也不愿意你出来，可是我的钱不够用了，我马上派人给你送钱去。丁默村这边不等郑平如说下去，马上爽快的一口答应。丁默村的如意算盘是先把郑平如稳住，然后顺藤摸瓜抓住郑平如的幕后指使人，而又不失去这让人神魂颠倒的美人儿。谁知道隔墙有耳，76号特工总部的话务员是李世群的亲戚，他偷偷录下了丁默村同郑平如通话的内容，送给了李世群。李世群是一阵的欣喜，办案中想到你这个老狐狸，这下看你如何跑。李世群抓住此事，在汪伪政权内部大做文章，对丁默村发起了攻击，说丁无能好色。丁默村本想瞒过李世军，而现在事到如今，也只好同李世军商量，设法逮捕郑平如了。经理商量以后，派人给郑平如送了一些钱并好言相慰。郑平如到此原先的不安消除了，以为丁默村确实没有怀疑自己，于是决定继续与丁默村周旋，再寻找机会除掉他。12月26日的上午，郑平如给丁默村挂电话，说是很不放心，他想来看看他。李世群得到消息以后，立即做了布置，专等郑平如自投罗网。他命令门房的警卫带郑平如一道，立即向他报告，不准让丁默村知道。李世群又将此事原本的告诉了住在76号特工总部的日本宪兵，自古准备要他与日本驻上海宪兵的本部联系，给予协助。郑平如虽说决定只身闯76号魔窟，但心里仍不免的胆怯，不去又怕任务完不成，思忖再三，他想出了一个办法。他先去找到了相识的日本呼吸宪兵分队的队长，请他陪同前往，又让他预先与76号的宪兵联系好，安排已定。郑平如以为我万无一失，不会再出什么问题了，便在日本宪兵分队长的陪同下，放心大胆的去闯76号魔窟了。郑平如万没有料到，他这是自投罗网，白骨道边芳草碧连天。